你能相信眼前的这个人竟然是一艘外星飞船吗？他叫大卫，能轻松把人扔出10米开外，也能不费吹灰之力捏扁枪口。喝酒、跳舞、教书、印钞票，无所不能。飞船运行分工明确，1号总指挥负责统领大局，2、3、4号负责辅佐。这天，飞船降落在地球上，只不过降落方式有点特别。清理完身上的灰尘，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走在街上。原来大卫刚来地球，地球上的一切他都不熟悉，需要模仿人类的行为才能混迹在人群中。他此行的目的是为了寻找一颗本应该掉在海里的能量球，吸取海洋水分，为母星提供能源。一旦海水被吸收，地球上的生态系统将会受到破坏。大卫不懂交通规则，闯红灯过马路，被吉娜开车直接撞飞了出去。刚准备打120，转过头，大卫却不见了。来到隐秘处，1号派人检查飞船，耳朵舱门打开，一个1寸来高的小人从里面降了下来。一番排查，好在没有伤到要害，稍稍修复就可恢复运转。但是追踪系统失灵，不能定位能量球，而且能量只够维持48小时。能量球被小男孩乔西捡到，而他的妈妈就是撞大卫的人。他们发现大卫就在自己楼下垃圾堆边站着。吉娜为了表示歉意，邀请大卫上楼喝茶，不然就要叫救护车。为了不让他联络他们认为的权力机构，1号决定实施缓兵之计，跟他上楼，让他放松警惕。楼道里碰到了马克，马克主动跟大卫握手，大卫也跟着模仿。来到家里，吉娜要给大卫做早餐，大卫帮忙打鸡蛋，可能他们星球鸡蛋都是待客吃的吧。大卫拿起一瓶番茄酱，咕咚咕咚就干了。这时大卫突然发现照片里乔西手里正拿着能量球，于是便立即离开去找乔西。一路上搞笑的事情接连不断。这个男人是一艘外星飞船，为了寻找能量球，努力的适应地球上的生活，居然还学人亲嘴。大卫来到服装店，准备换一身时髦的衣服，没有钱付款，拿手一扫描就能像印钞机一样大量出钞，甚至硬币都能产出，只不过味道可能有点大。换好衣服，来到学校，却被校长当成新来的老师，硬塞进了教室。为了证明自己是老师，大卫教起了宇宙统一理论。好不容易等到下课，找到乔西才知道能量球被另一个同学小胖抢走了。两人来到零食店寻找小胖，不巧的是正好遇上抢劫的。大卫轻轻一扔，一个劫匪被扔了出去，轻轻一捏，直接捏扁枪管，吓得劫匪落荒而逃。乔西把大卫当成了大英雄，虽然没有找到小胖，但是明天是吉娜的生日，他们要去游乐园，小胖也会去。另一边警察正在调查不明物坠落事件，只见警察扫干净尘土，倒入模具，取出来一张大卫的脸部模型就出来了。警察认定是外星人，于是开始查找大卫。大卫来到街边休息，没想到一无所有的流浪汉竟然跟他分享一条毛毯，这让1号感觉到了地球人的友善。第二天，大卫3人来到游乐场，玩起了过山车，看似平静的表情下，隐藏着一飞传人的尖叫。他的嘴就像是一个无底洞，一个又一个热狗整个被吞下。来到厕所，扑通扑通，可羡煞隔壁的便秘者。出来正好看到小胖在欺负乔西，大卫抓起小胖一阵摇晃，轻轻松松就拿到了能量球，吓得小胖直喊找妈妈。为了感谢乔西的帮助，1号决定为吉娜庆祝生日，但遭到2号反对，因为觉醒的感情会给飞船带来毁灭。1号觉得权威受到挑战，将2号赶了出去。来到舞厅，超嗨的氛围让4号悟性大发，换下身体僵硬的1号，开始了他的表演。然而此时2号策反了士兵，谋权篡位，把1号抓了起来。外面警察也找到了大卫，把他带到了警局。此时2号开启了武器系统，直接开始狂轰滥炸，直接冲出了警察局。这艘飞船换了老大，直接开启武器系统，狂轰滥炸。3号偷偷溜出，放了1号。1号被地球人的友爱感动，决定不再吸取海水，并想办法拯救母星，也不允许2号伤害地球人。但是刚到主控室就被2号丢出了飞船，两人开始了一场巨人国冒险。小狗口香糖成了他们巨大的阻碍，3号被口香糖粘在马路中间，车来车往，还好轮胎上的凹槽饶了他们一命。两人乘坐塑料袋热气球、雨刷器大摆锤，成功的荡上了飞船。但这个时候飞船能量不足，只好拦下一辆计程车来代步。打上计程车，来到自由女神像前，2号刚要扔出能量球，1号正好赶到，控制另一只手，施展出双手互搏之术。争夺之中，能量球滑落，掉入海中，疯狂地吸食着海水。1号赶回主控室，没想到这里大部分人都爱上了地球，不愿意毁掉它。1号顺利夺回操控权，用最后1%的能量拿回了能量球，扔向了太空，地球得救了。飞船也用尽了能量，瘫痪在地上。这时警察赶到，乔西似乎想到什么，趁机拿起电机器，滋啦一下给大卫充上了能量。为了感谢乔西，1号主动现身，说明了这一切的原委。
原来是2号副手抢下了飞船，才发生刚才的一切，跟大家道别，然后启动飞船准备离开。这时国安局的人开着飞机轮船过来，二话不说，一个捕鱼网就把大卫按到了地上。还好大卫的脚也是一艘飞船，众人坐着飞船安全的飞走了。至此电影结束，大卫一个如此先进的机器，然而没电了啥用处也没有。电影告诉我们一个很重要的道理，出门一定不要忘记带充电宝。同时1、2、3、4号的不同性格也给本片增加了几分乐趣。本片虽然剧情上有些漏洞，但至少故事线比较清晰。喜欢这类电影的朋友可以点赞关注，以后还有更多好看的电影带给大家。